上次这个小青啊，在我们这个第一季圆桌派，嗯，那是这个点击最高的一集，你就说明这个人多么好吃。哎呦，他讲的太好了，你知道那一集我天天挂我朋友圈里去，然后我就整天看他这朋友圈。你看啊，要不说我说小青朋友圈也不光是吃的，我那天还看见他发一朋友圈，也挺逗的。当然咱就不说名了哈，就是说，哎，说处理一个官员，这个官员呢，这个贪赃枉法。但贪赃枉法列出几大罪状哈，其中一罪状呢给我看乐了，说这个官员哈，这个叫什么，这个不按照不守组织原则，任意提拔在朋友圈里给他点赞的干部。我说这都好使啊。哎，我发了之后，很多人在底下留言说，我现在就去点赞去，给领导点赞去。你现在有的时候是另一个问题，就是说你在朋友圈里，咱们现在都没领导，在朋友圈里屏蔽领导吗？我们是屏蔽领导，一般来说都是屏蔽领导。你不屏蔽领导，知道你在干嘛呀？我没有朋友圈，因为我是领导的，就没朋友圈，你这没人给我看。这个我是有经验的。我有一次也是遇到了一个还很严厉的领导，他问我说，哎呀，我们俩加个微信吧。我说怎么了？他说他们都说你朋友圈特别好玩。我说好，我待会儿等一下马上就去你办公室，我现在先上个洗手间。我就用另外一个手机注册了一个真的朋友圈，利用撒尿的空。对，然后一年多的时间那个朋友圈上就他一个人。你单位他一个人广播一些是东西，但是现在这个都两个朋友圈都用上了，因为我一个朋友圈已经满了，就不够了。所以你看出来没有？他就是深通这个。那看的内容有什么不一样？那个就是发节目预告。显得工作很勤奋，是吗？对，所以小青老师现在可以回答很多这个年轻网友的问题，比方说，我问一个问题，就是说很多人就年轻人就问。怎么能让领导对我有好印象，或者说说的再难听点，就是说今天的小孩是不是不太会拍马屁。我觉得这个可能跟地方也有关系，就是比如说公司可能就会好一点，大家的关系就可能要淡一些。对，你注意他刚才说的一个吧，那天我们聊这个就说拍马屁，我要说啊，我说这东西啊，其实是属于一种落后的东西，就是属于低效社会的东西。你知道我现在你像跟一些互联网企业打交道，我就发现呢，他这种拍马屁的这种文化呀，行不通了、因为啊，都是绩效管理，就是这经理说我下个月我必须达到多少业绩，你的这个绩效把你逼的，你连拍马屁的空都没有，你完不成就末位淘汰了。对啊，刚才你说的那个事儿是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怎么引起领导的注意，第二个才是拍马屁。拍马屁不一定能引起领导的注意，引起领导注意是个最简单的方法。你教教我。不，就是你承担你可能承担不起的责任，比如这个事儿很难，谁去，你敢第一个站起来，领导一定对你有印象，对不对？我们工作第一个站起来，第一个折了，折不怕，折不怕，你努力了，而且你折得有道理是可以的，碰钉子怕什么呀？我儿子出国的时候，我告诉他，人生你一个人走出国，没有人陪着你，你唯一一条就是你脸皮得厚，你不脸皮厚，你就是等死了，对不对？你撑死了是不成嘛？你让人家挖苦两期，人关门不理你，你再出来呗，他也没把你关屋里，不让你走，对不对？所以方舟，你求人脸皮薄吗？我其实就是他脸皮不薄，我脸皮他蛮厚的，特别厚。他脸皮不薄，对啊。你怎么知道他脸皮薄？他采访过我。你就采访你就发现他不要脸呢？那不是，不是，他是这样。你像我们这种人呢，其实我是一个特别容易跟人，就什么人我都能打交道。没错，你才是阿庆，你就是阿庆，所以碰见阿庆走。对，这个但是你要在今天社会中后，你比如我现在我从来不求人，我现在不求人。但我没有这个交换条件的时候，我必须求人。我有交换条件，我倒反而不能求人，就很难张这个嘴，因为我有交换条件。明白吧？我求你就很难吗？你现在资源，对，咱们都有资源，对不对？是这意思。如果我没有，我如果什么都没有，我上来就说，比如我跟你认识，我就说文涛老师，我有什么什么，也许你那天一高兴，也许那天正好你插一空，你说行，我帮你这忙了，因为背不住，对不对？
我是对我采访过马老师，但我脸皮厚主要体现在不怕尴尬，就是我记得我当时那同一个系列还采访杨丽萍老师，哦，舞蹈家，啊，对，然后我就问他什么问题吧，就比如说这个你的怎么经营的你的舞团，他就说，哎，是这个都是自然教给我的，大地水和空气，就是我就没法接，但是我也不怕尴尬，我就哦，就漫长的沉默，然后就是我觉得这也是一种脸皮厚，但我其实确实觉得我一直从小到大特别害怕陷入到求人的这个境地里，所以我就能做的事情非常的少。我就是之前聊到那个什么基因嘛，我后来发现这个可能跟那个基因也有关系。我姥姥就是得了腰椎间盘突出，然后他害怕这个拖累人，然后就吞农药自杀了。他就是害怕那个连累别人，或者害怕给别人造成负担。我觉得我也是，所以特别避免求人，但是脸皮厚。你这个你刚才说的求人是两个前置哈，一个前置是为自己求人，一个前置是为其他求人。对，为其他跟为自己完全是两回事。我从来不为自己的事儿去求人，那是工作的事儿啊。你又想让领导注意你，那我告诉你，绝对比拍马屁强。我从来没拍过领导马屁，但领导对我特好，因为你犯不着拍，真的不着。结果最后领导拍你马屁是吗？领导里得有事求你，就是拍我马屁。怎么说？你比如说啊，我在出版社那个年月哈，80年代30多年前，全出版社社长和总编辑出差是坐飞机的，剩人都是坐火车，本人出差坐飞机。那引起众怒，那时候觉得坐飞机是个不得了的待遇哈，但我这飞机不白坐，你给单位挣钱呢。对呀，对，领导就是说你把钱拿了，你爱你坐火箭都可以，哎，对，对不对？领导是看这个效益，这个效益的。你们单位管理不严。哎，小青，你有经验，我感觉你很受领导赏识啊。对，他有作品呢，《舌尖上的中国》。我是比较乖。我是比较乖，你这个你不能给人一个错误的信号，你乖在领导面前没有用的，你一定是能干。嗯，但是你知道，就是好比就我身边就有这么一人，我曾经就是说，我后来认识到，你不要把你自己看得太了不起了。就是比如说，我老是跟人说，我说这主要是你个人的能力，你工作做出成绩来，这是第一位的。现在这个单位领导也不是傻子，你送礼也不好使了，你能干出活来才行啊。但是后来他们跟我说，哎，文涛老师，你想不到，你说你干这个活实际上是你身边有这个制片人，你知道这个制片人他要跟多少个部门打交道，他要跟广告商、跟技术部门、跟方方面面。他说你以为这些不讲情商吗？你能做成任何一个事儿，他要是平常处不好这个关系，任何一个角落伸出一只手来就能把你捏死。你这里边看不到，有些啊，我就发现有些天生善于协调的人，我觉得很佩服这种人，就是好家伙，就是他方方面面呢，就是这个就是会处得特别好。但是在团队里边，可能肯定是两种人都需要，也需要这种高情商的，也需要特别低情商但是有创造力的。你属于哪种？我是属于比那个情商二者兼有，没二者兼有，确实没有什么太多的创造力。